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8月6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50篇第1节到第8节，22节到23节。以赛亚书第1章第2节到第9节，21节到23节。马太福音第6章19节到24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财宝。武汉肺炎疫情发生之后，全世界的经济可以说是陷入了经济恐慌的一段时期。许多的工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也因为人员的缺乏，我们也看到中国的政府极力追求清零，使得许多工厂只能暂时的关闭。然而油费的影响使得交通费用高涨，许多物资的成本也高升，影响了物价。在后疫情时代，我们看到美国带领了全世界带头调整这个利率，把它调高，造成了通膨的压力。物价高涨更使得人民的这个民生物资涨价。在台湾，因为防疫的工作做得非常好，那工厂百业虽然在疫情当中仍然维持基本的运作，也因而带动了股市的攀升。许多人在这一段期间开始转向投资股市，当然这当中有不少人因此赚了不少财富。关于财富，有人说钱非万能，但是没有钱万万不能。可见财富对人而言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但是我们基督徒怎么样用基督信仰的角度，那如何来看财富的重要性？耶稣基督他差遣门徒出去传福音的时候，要他们不带任何的物资。请记得，这并不代表门徒不需要。过去曾听说，有人在大卖场遇见牧师，在买东西，他就问牧师说：“哎呦，牧师还需要在超市买食物哦。”他进一步又说：“牧师还需要吃东西哦。”这个人要不是故意的玩笑，就是他实在是对这个很不了解。财富和信心其实是有直接关系的。耶稣基督差遣门徒也是基于信心跟信任。以色列人对上帝不忠心，因为他们不信任上帝，因为他们看不见那个上帝，或者是说他们太过于势利眼呢？他们只有看到眼前的尽力呢？以赛亚先知这样说：“这城原来是忠贞的，现在竟跟妓女一样。以往的居民都是公平正直的人，现在却只有凶手。耶路撒冷啊，你一度像纯银，现在却不值分文。你过去像美酒，现在却变成淡而无味的水。你们的官长是叛徒，跟盗贼为伍，
个个贪图不义之财，接受贿赂，从来不保障孤儿，也不替寡妇伸冤。他们所看重的不是呼召与责任，他们甚至也看不起孤儿寡妇。他们不但不保障他们，更因为接受贿赂、图谋不义之财，使得孤儿寡妇受到极大的伤害。以色列人的罪是因为他们违背上帝，也因为他们对婚姻不忠心，也因为他们贪爱钱财。耶稣基督这样说道：不可为自己积聚财宝在地上，因为有虫蛀，也会生锈，又有盗贼破门进来偷窃。要为自己积聚财宝在天上，在那里没有虫蛀，不会生锈，也没有盗贼进来偷窃。你的财宝在哪里，你的心也在那里。财宝在哪里，心就在哪里。心里的眼睛所看见的，心就转向所见之物。耶稣基督又说，眼睛好比身体的灯，如果你的眼睛好，全身就光明；如果你的眼睛坏，全身就黑暗。同样的，如果你的里头的光变成黑暗，那黑暗该是多么的可怕呀！眼目如果看不见上帝，就会落在黑暗之中，因此就会看错人生的目标。若是看不清楚的时候，就会分不清楚谁是应该受敬拜的，也可能因此而敬拜了偶像，就如同以色列人过去的以色列人一样。耶稣基督提醒我们，没有人能够服侍两个主人。他要不是厌恶这个，喜爱那个，就是看重这个，轻看那个。你们不可能同时做上帝的仆人，又做钱财的奴隶。财宝是上帝所赏赐，基督徒应当为所获得的恩典，要懂得献上感谢。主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文当中这样提到：赐给我们日用的饮食。这个是要帮助我们注目看耶稣，要让我们能够注目看上帝的恩典，也要让我们学习懂得感恩，要懂得惜福，不要只追求自己的益处而看重地上的财宝。因为主耶稣基督告诫我们，要积聚财宝在天上。看重服侍上帝，我们要将眼目放在上帝，不要只看到钱财，成为钱财利益的奴隶。诗篇50篇第1节到第8节，
22节到23节。上主大能者上帝发言，从日出到日落的之地发出呼唤，从最纯美壮丽的锡安城，上帝发射光辉。我们的上帝要来临，并非默默无声，他的前面有烈火，他的四周有暴风，他传唤天地做证人，要审判自己的子民。他说：召集我忠贞的子民到我这里来，就是那些用生计跟我立约的人。诸天宣布上帝的公义，上帝自己是审判者。上帝说：我的子民啊，听，我要发言。以色列人啊，我要控告你，我是上帝，是你的上帝，我不是为着你的生计责备你，也不是为着你不断献上的烧化祭。你们这些不记得上帝的人啊，当想这个事，免得我将你们拆碎，没有人能够救你们。所用感谢献祭的人是遵从我的，行正路的人，我要让他们得到上帝的拯救。感谢上帝赐给我们日用的需要，帮助我们将生命聚焦于上帝所赐的恩福，让我们懂得追求敬拜上帝，服侍上帝，爱人，而将财宝积聚在天上。求主帮助我们与你建立亲密而合宜的关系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